昨天呢，发生在台北市内湖碧山沿山路的小巴翻车意外呢，造成了12名乘客轻重伤。不过呢，在事发之后，驾驶呢却失去了联系。刚开始呢，连公司都找不到他，直到今天下午，他才终于出面向警方说明。他就是东南客运小巴士在内湖碧山沿山路坠谷的司机蔡荣木，失踪一天一夜之后，终于在周日下午出面向警方说明。有没有喝酒？结果一下。面对追问，他没有多说，在警方监护下移送到分局。他向警方供称，是因为车祸之后一时害怕，才没有马上投案，想交给公司处理。出事后，他从碧山岩走回公司，但一路上停停睡睡，一直到上午才走回公司附近，联络上公司，请公司和警方联系。不过车祸意外发生时，有目击乘客指称驾驶蔡荣木似乎精神不济，车上音乐开得很大声，但他到案后声称，事发当时他行经上坡路段，看见对向有一辆自小客车，车速偏快，为了闪躲才往右偏，结果撞到护栏翻落山坡。蔡荣木今年51岁，到东南客运任职才1年多，先前曾经在灰狗巴士服务，还有肇事记录。蔡荣木出事之后离开现场的行为，让他原本可能只是过失伤害的刑责，现在还要多加一条肇事逃逸的罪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